他告诉我说，你就是一个天生的歌手，一定要对自己有信心。对，那我觉得那个对我来讲是非常非常大的鼓励，甚至我觉得那是我人生当中就是，在我最跌倒、最失败的时候，他是把我拉起来了，真的。而且老板娘也很实际，一针见血，说：“那个张芸京，我们没有钱买歌哦，对，所以歌我们要自己写哦。”对对，词曲费用真的很贵啦，因为我们靠这个赚钱，你知道吗？对啊，所以我就跟他说：“你要做专辑，我们自己来，对，一定要自己来，所以很多东西我们都自己来，所有的连包装啊，连什么我们都自己来，全部都自己来，所以呢，打造出这一张，我觉得这个专辑真的是得来不易，所以会更加的珍惜。好，所以呢，今天呢也不是那么简单，收了300万要还的，出来混总是要还的，是啊，超期。所以呢，蓝又时特别准备了一张卖身契，啊，今天呢哈，台上哈，来来来，我们就直接给他批下去了。其实我一定要讲，因为我怕大家觉得我是恶老板，因为大家那天我们在讨论说，芸京我到底要送你什么时候，他就一直很不好意思说，不然你让我签一个卖身契。哦，真的，自愿下海了。这个内容，所以我心里比较平衡。他自己写的，对对对，你自己写的，来，张芸京自己宣誓一下。好，我现在来宣誓一下，宣誓我张芸京将以活泼的心情、强健的体魄，签署本卖身契约，努力发扬炮耳光辉，在音乐上尽心尽力，不断成长，争取炮耳音乐之最高荣誉，一日炮耳人，终身炮耳人。耶、yeah. ，十倍，没有好有信心，喊一喊大家都可以喊啊。对，也是。对啊，有梦最美啊。好，对，所以希望明年此刻我们就是宣布这个炮耳音乐呢已经有得到盈利的哈。对，我们希望上市上柜。对，我们以小博大，对不对？小而美，可是呢做出一张很棒、高规格、很优良的专辑。是。OK， 所以呢，来两个这个卖身契完成，需要再签一下吗？两个人左右拿一下笔，帮你们收一下鞋，麦克风也收成时间。好，这中间再补一下下，好 ，OK， 避免反光。当然呢，这个张芸京今天发片呢，在生日当天，除了这个老板娘蓝又时亲自站台送来最棒的祝福之外呢，也有一些圈内的好朋友，他们也拍摄了这个祝福的 VCR。等一下，我们就。